在今年一月底结婚后，随即和老公飞往美国见公婆，并把握时间休假散心，也因此比较少更新社群网站。没想到十一日下午却无预警透露自己已经回到台湾隔离。Cindy 表示，这段居家检疫的日子让她有了时间面对自己的情绪，并在内文写下：“每个人都需要疗伤，所以在家其实很不错。”坦言自己近期确实遇上情绪上的乱流，看起来好好的，但总会突然泛泪想哭。不仅如此，吴珊如也解释自己并非因为居家检疫感到难受，而是替过去的自己而哭。随后她也晒出一张自拍照，只见照片中她脸上没有任何妆容，或许是遇上低潮期哭泣的关系，她的眼睛看起来肿了许多。不过文末她也收拾好低落的情绪，喊话表示未来会常找机会自己隔离，跟自己好好相处啊。